回家好好休息休息啊！下课。老师怎么又不布置家庭作业呀？你不知道吗？学校禁止写家庭作业。说的也是，不过每天回家不写家庭作业很无聊的。对呀，我都无聊死了，都没事干。实在没事干，可以去我家打游戏呀。天天打游戏都打烦了，段位都升到黄金了。你还有的升，我都打到最强王者了。要不然你们上我们家偷偷的写家庭作业吧。行，赶紧走吧。哎呀，别说了，写家庭作业的感觉真是太舒服了。对呀，我现在都开心到起飞了。好好珍惜吧，我爸今天出差了，应该不会回来。哦，那我们可以写头像啊。你们干嘛？哎，爸，你不是出差了吗？怎么突然回来了呀？我那边项目提前结束了，你们难道是在写家庭作业？爸，我们都好久没有写家庭作业了，你就让我们写一次吧。对呀，就这一次。下不为例。那你们赶紧写，我帮你们把门关上。吓死我了！赶快写，赶快写。土豆，你爸怎么突然回来了呀？我知道。谁呀？作业管理局，怎么办呀？有事吗？上啊上啊！来了。来，我这呀有人。我去了，马上去。这臭你的脸！两位有事吗？我们要搜查作业，这是搜查令，走。土豆扶我一下呀！来了，别急嘛。你们怎么来了呀？有事吗？你们在家没有写家庭作业吧？没有，我们一直在打游戏。你放学就开始打游戏啊？是吗？哎呦我的妈！不许动！空的！都说了，我们没有带家庭作业。这个书包是用来放零食的。对。哦。慢点。等一下！谁会傻到把作业放进书包里？肯定藏在其他地方。没有。想干嘛？让开！天太热了，我们凉快一下。你们想喝水是吧？这儿有。水在这。这是什么？爸，你怎么把你小时候的作业放进冰箱里啊？我怕它变质，所以放到冰箱里面保鲜。别再狡辩了，都写着土豆的名字呢。你们所有人跟我回作业管理局，走。哎呀，你拿这么多钱干嘛呀？今天不是交学费吗？我提前准备好。那也没有这么多吧？就是啊，这次还不知道交多少呢。没关系，我家刚卖了10头猪，有的是钱。同学们，今天校长通知交学费，你们都带钱了吧？老师早就准备好了。好，我先说一下这学期咱们交费的规则。老师什么规则呀？对呀，难道交的学费还不一样吗？当然不一样了，咱们这学期啊按分数来交学费。什么意思呀？肯定是考的分数越高，学费越低吧？那我考了3分怎么办呀？好啦，上来交学费吧。小西，你先来。好嘞。老师，我考了100分，交多少学费呀？100分呀，那就交100块钱。啊，这么低呀？好，给你老师。好，学费交过了，下去吧。去交学费。老师，我考了80分，交多少学费呀？80分80块。 80分80块。
什么？我100分还交100呢，80分就交80。分数越低交的越少，那我3分岂不是只用交3块？别磨叽了，赶紧交学费吧。老师，我钱带的有点多，要不然给你800吧。不行，我只能收80。可是我也没零钱呀，要不然给你100，回头找我20。行，土豆就是你自己了。哎呀，不就3块钱嘛！老师，给你3块1，那1毛不用找了啊！那不行，我可不能多要你这1毛钱。太不公平了。早知道按成绩交学费，我就少考一点，考1分就好了呀。那什么，既然学费都交齐了，我们开始上课吧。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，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这是同学们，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我们要放假啦！放假？没错，老师，那我们寒假能放几天呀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是呢，这个放假时间由你们自己的家长决定。啊？家长决定？什么意思呀，老师？就是呢，等一下我要给你们的家长打电话，他们让你们放多久，你们就放多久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呀。那我先给小西的爸爸打个电话。喂，小西爸爸，如梦老师，打电话有事吗？咱们学校不是要放假吗？你准备让小西放假多久啊？放假呀？行，小新每天呀学习很辛苦的，就让他在家休息休息吧。哦，对对对，是挺辛苦的。那你准备让他在家休息多久呢？那就让他在家多休息几天，放假60天好了。 60天，也就是2个月。果然是我老爸疼我。老师，我是等一下就放假了吗？现在你就可以走了。耶！我先放假了。老师，给我妈打电话。行。喂，喂，怎么了，如梦老师？亚楠妈妈，我跟你说一下，咱们不是要放假了吗？怎么那么快就放假了？我们家那么忙，哪有时间看他呀？亚楠，你妈妈不想让你放假。啊，我妈怎么这个样子啊？哎，老师，你告诉我妈，说我放假以后帮她养个猪，帮她挣压岁钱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个亚楠说了，她放假回家呢，帮你养猪，这不快过年了吗？再帮你挣点压岁钱。说的有道理，正好我们家的猪没人喂呢，那就让她回来10天吧。哎，好，那就10天。放假10天够了，够我吃红烧肘子和红烧猪蹄了。老师，给我打电话。哦，行。喂，哪位啊？啊，我是土豆的老师，土豆爸爸，跟你说个事儿，咱们学校呀要放假啦。放假？放什么假？放了假，整天就知道在家玩游戏，要么就气我，吃了睡，睡了吃的。那就不放假了是吧？行，我知道了。哎，老师，让我给我爸说2句。喂，爸。怎么了，土豆？哎呀，你就给老师说一下嘛，让我放假2天也行啊。你怎么那么多事啊？你再提要求的话，我让你在学校待1年，不3年，挂了。死了一个人。我怎么这么惨啊？收拾，咱们上课吧。不同学生向老师问问题。普通学生，老师，你忙吗？马上开家长会了，我一定好好表现，给老师留个好印象。开家长会的时候，老师才会说我的好话。不忙，怎么了？这都快放学了，亚楠来找我干嘛呀？不忙就行。老师，有一道题我不太明白，请你帮我讲解一下。这道题我上课刚讲的，怎么又来问啊？老师就是这一道选择题，不知道选哪一个了。亚楠，这道题我上课的时候讲了2遍，还没听懂吗？不好意思，老师，我上课走神了。
其实这道题我当然会了呀，我只是想好好表现一下。这道题讲了2遍都不会，上课还走神儿。看来家长会的时候，我要找你家长好好聊聊了。想耽误我下班，门儿都没有。完了，适得其反，快溜！老师，我突然想起来我会了。学霸。老师，我来问题啦。今天老师还没表扬我呢。哟，学霸又来问题了，来，我看看哪儿不会。又来挑战我了。好的，老师。老师，你看一下，是这道题。这道题你不会吗？不是我会，只是呢，我还有其他的解题思路，你看一下对不对？快夸我。这个想法倒是不错，只不过呀，这个公式错了一步。这样，百密一疏呀，学霸。原来是这样，那你帮我看一下这道题。我这2种不同的解法做的对吗？快夸我。哎，你别说，你这道题解题思路还挺新颖的。回头呀，上课的时候给同学们分享一下。不愧是学霸呀。好的，老师，那我就先走了。终于夸我了，明天我还来。好，慢点啊。学长，老师，我来问题了。嘿嘿，其实我就想来吹会儿空调。哎呦我的妈！稀客呀，你哪道题不会呀？这小子想干啥？嘿，就是这道，老师。你看这道题怎么写？嘿，随便选一道，反正我也不会，能吹会儿空调就行了。我看看啊，这道题啊还是挺典型的。这样做就行了。这道题我今天压根就没讲，这小子到底想干啥？茅塞顿开呀！老师，你再给我看一下这道题，上次你讲的时候我没看清。能暖和一会儿是一会儿，教室里面太冷了。这道题啊，等一下我上课的时候会讲，你先回去吧。哎呀，搞不清楚这小子到底想干嘛，今天突然来问题。那行吧，又要回去挨冻了。老师，我先走啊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土豆变得勤奋好学了。假如寒假放假100年，同学们，今天开始我们就要放寒假了。好！老师，我们这次放假多久啊？我们这次寒假呀，放假100年。100年，这么久？那老师，放寒假100年还有作业吗？当然有了，练习册1万本儿啊！1万本啊！怎么这么少啊？对呀，1万本练习册不到1年就写完了。就是写完之后还剩下99年呢。还剩99年的时间，你们可以自由安排呀。说的也对呀，那我们去哪里玩好？放假那么久，我准备去看一下金牛座，再看一下木星。这可以。小谢，你呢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想在家写作业。老师，你能不能少放假一点时间呀，或者多布置点作业也行。说什么呢？人家隔壁学校一点作业都没布置，而且呀，放假了1000年呢。啊，那我们放假还算少了呀。对呀，那你们2个谁的作业可以卖我一点吗？卖给你，作业本来就那么少，谁会卖给你啊？就是连我自己的都不够我自己写的呢。那这样好了，我出500万，外加10套房子和20辆车。啊，就为了买我1万本练习册？对呀，你卖不卖？我卖给你之后，我这100年在家怎么过？你可以在家打游戏，或者找你朋友玩呀。可是我没有朋友啊。哎呀，那就在家打游戏吧。成交。行，那我们就2022年见。好，到时候你们隔壁坐轮椅。爸，我们放寒假了。放了多长时间？放了100年。什么？你们也放了100年？你老爸我放假的时候也放了100年。啊，那你还有多长时间开学呀？我还有80年才开学呢，我现在连小学都没毕业。等我小学毕业的时候，都该120岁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真丢人啊！爸，要不然你先陪我打局游戏吧。行吧，我用韩信辅助你的蔡文姬啊。我才没有蔡文姬呢，我要用东皇。行，记游戏啊。爸，你放大呀爸！别打了，别打！
哎呀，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爸，你的头发怎么白了呀？看一下现在多少年了2072年了。我们一局游戏打了50年。没事，我现在才荣耀王者3万颗星。那行吧，你再打1万星。好嘞。哎，爸，你怎么不动了呀？哎，你别挂机呀！哎，你去干嘛呀，爸？我开学时间到了，我要去上学了。哎，你这么走，什么时候才能到呀？要不然我送你吧。哎，走走走。快点，迟到了！哎呀，知道了。完了，今天考试快迟到了。哎，老奶奶，你怎么了？我刚刚不小心崴到脚了。啊，那下着雨怎么办呀？哦，没关系，小朋友，你赶紧上学去吧。这也不行啊，老师教过我们要乐于助人的。哎，老奶奶，要不我扶着你去医院吧？不用了，赶紧上学去吧。哎呀，我还是扶你去医院看看吧。字写工整一点。不错。哎，报告。土豆，你不知道今天考试吗？还来这么晚，马上都考完了。老师，我刚才来的路上遇见了一位老奶奶，我因为扶她所以才来。行了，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这么烂的理由还在编。哎呀，老师，土豆肯定不想考你的语文，故意迟到的。对呀，他就算考也考不了多少分，还不如说自己没考呢。你们两个怎么这样说我呀？本来就是啊，说中了，你心虚了吧？我觉得你肯定昨天晚上没复习好。我没有。怕考不好，回家来字。行了，考试时间结束了啊，都有0分。我还没考呢。虽有佳肴，废都干嘛？怎么了，校长？土豆，你是不是又犯什么错了？校长都来了。你什么态度啊？这次啊，我是来表扬土豆同学的。表扬？对我们班土豆啊，一向各方面都很优秀。昨天早上呢，下雨的时候，这位老奶奶啊，不小心把脚崴到了，是土豆同学帮忙送到医院的。我听说因为这个事情，他还错过了考试，你还批评了他。啊，那么好的学生，你怎么批评他呀？我没有。啊，原来土豆昨天说的是真的呀，是我们误会他了。原来不是因为怕考试才找的借口。不了解情况就说我。这个乐于助人的奖状，还有1000块钱的奖金，都是土豆的啦。土豆，还愣着干嘛？快谢谢校长！谢谢校长。明天我要开表扬大会，特别表扬土豆。哎，校长慢走啊！谢谢你啊，同学。校长慢走啊！慢走啊！老师布置寒假作业，不同学生的反应。普通学生，同学们，寒假作业呢，我都写到黑板上了，回家别忘了写。开学之后我检查啊。下课。啊，寒假作业也太多了吧？写不完啊。多吗？我觉得还行呀。这么多，这还行啊？对呀，本来放假时间也不长，全部都要用来写作业了。哎呀，真不多。干嘛去？你们两个睁开眼睛看好了，练习册1本，多吗？试卷3张，生字词1遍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不多。这就对了嘛。再然后啊，练习册1本，试卷2张，算术题200，要什么200豆呀？这样作业就少多了。对呀，现在我们拍照，然后呢，等老师上学的时候，我们就说老师就布置这么多。有道理，快拍照呀，快！快！学霸。这也太多了吧！老师布置这么多寒假作业，我们要写到什么时候才能写完呀？就是每天早晨8点写，写到晚上8点，也需要1个月呀。
要我说呀，老师布置这么多的作业，我们干脆就不写了。不写，开学老师检查怎么办呀？对呀，检查怕什么呀？反正我们都没写，能把我们怎么样？说的也对，大不了让我们请次家长呗。那我们说好了都不写，反正我不写。我也不写，我就不写了。说好了都不写啊！谁写谁想不着。不写，打游戏。打游戏。别干嘛？学渣，这么多，写什么写呀？放寒假是让我们玩的，是让我们过年收压岁钱的，谁给他闲着没人写作业呀？你说的虽然在理，但是我们不写作业，家长会问的。问就是没布置，谁说的都不算。天王老子来了，他也是没布置。再问你最后一遍，布没布置寒假作业？布置了，试卷400张，课文抄50遍，生字写100遍。刚才说没布置呢，你计划怎么写啊？放假40天，我准备一天写2篇课文，10个生字，然后每天再写10张试卷。这么算下来，开学的那天正好写完。这都最后一天了，400张试卷，我一张还没写呢。哎呀，老师，你这伙食也太差了吧？对呀，还让我们吃草。连一点肉都没有。你们到底吃不吃啊？吃。哎呀，是不是你说的伙食不好呀？上后面去。去后面就去后面，说什么？你不要呲个大牙对我嘎嘎笑，上后面去。是你说伙食都是草啊？老师，我说快点，你看这上后面去。怎么又是你呀？哎，算了，20块钱一碗。这么贵？爱吃不吃？到底打不打呀？打！哎，亚楠，亚楠！哎，老师，哎，你看看他怎么了？亚楠，你怎么回事？哎呦我的妈！我没事，就是饿的了。吓我一跳！排好队啊！哎呀，打饭。老师，我打1碗饭。行。好了，全是菜，你给你钱。 2块？对呀，你20块钱10碗，2块钱不是1碗吗？啊，20元10碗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我明明写的20元1碗啊！行了，老师，我先下去了。到我了，也给我来1碗吧。先给钱啊，不就2块钱吗？有钱吃。哎呀，赶紧给我打了！行。给！妈，你这动作也太厉害了吧！该我来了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打1碗饭，这么大碗！我平时在家就这么吃呀。你个孩子，接一碗。土豆，校长怎么了呀？为什么在背后说我的坏话？说坏话？土豆，你可以啊！敢说校长坏话？我没有啊，校长。还不承认，气死我了！李老师，来了，校长。把他的劳动之星给我撤了。校长，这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你先消消气。怎么消啊？我现在火冒三丈。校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今天中午我在楼层巡查，走到楼梯口的时候，我听到有人在说：“我们校长头大脖子粗。停！我这么英俊潇洒，哪里头大脖子粗了？校长，这话肯定不是我说的。校长，这也不算什么坏话吧？可能每个人的表达方式不一样，审美不一样。这我不管，最主要的是土豆这样说我，他竟然还不承认，一点都不诚实。校长，真不是我，你当时亲眼看到我说你了吗？
我没有看到啊，但是我亲耳听到了。你是哪个班的？叫什么名字？我是2班的，我叫土豆。您呢？他说完以后就跑了。校长，我今天压根都没有去过楼道呀。对，校长，我可以作证，土豆一直在班级里面睡觉，我可以证明。那就很奇怪了，难道有人冒充我们班的土豆？冒充土豆？哎，校长，我想到了，66班也有一个叫土豆的。哦，不错，今天呀，我批评他了，还让他请家长了呢。这就对了，校长，他心里肯定是气不过，然后他再说你坏话。哦，那行，刘梦老师，你把他叫过来，当面对质。好好好。校长，66班的土豆来了。校长，我问你，你今天中午有没有去过楼道啊？没有。没有？还没有？那你是不是说我脸大脖子粗啊？我说了，是因为你叫我请家长嘛，我妈她没有见过你，我和我妈形容一下你的样子，所以我就说校长你脸大脖子粗。哎呦我的妈！哦，原来是误会啊！是我搞错了，我还以为是都说我坏话了呢。你先回去吧。好，校长。咱们继续上课啊。哇，好多零食啊！本学期结束了，今天我们老师就给大家发奖状。发奖状？那些零食和你手里的钱是干嘛的呀？别着急嘛，听我说，得1张奖状的人呀，可以得2样零食。奖状得到最多者呀，可以评为阳光之星，这1000块钱就是他的啦。哇，开始吧！站好，排好队。体育老师，你先来发。好，我的第1张奖状要颁发给我们班跑得最快的土豆同学。哇，飞毛腿！那你选2包零食吧。我要2包螺蛳粉。第2张奖状我要颁发给亚楠。谢谢体育老师。训练口号奖。亚楠，你也选2包零食吧。谢谢老师，我选2包奶酪棒。下面该我了，我的第1张发给小西。谢谢教导主任。奥林匹克第1奖。这个奖是实至名归呀。小西选2包零食吧。我要2包薯片。第2张奖状发给亚楠，最佳进步奖。最佳进步奖，谢谢教导主任。亚楠，你也选2包零食吧。好的，我要2个火鸡面。好了，到我了。由于我是班主任呢，我要发3张奖状。第1张优秀班干部奖，小西。谢谢老师。优秀班干部啊！由于呢，小西平时没少帮老师收发作业，还有维护班级纪律，你也选2包零食吧。我要2个饼干。第2张奖状呢，虽然说土豆平时学习不好，但是呀，每次打扫卫生都是跑得最快的那一个。我要把这张奖状呀发给土豆。劳动之星，我又可以选2包零食了。我有2张奖状了。我也2张。我也是2张。我手里呢还有最后1张3好学生奖状。3好学生？哎，老师，那张3好学生奖状给我吧。给我，给我，给我。这张奖状该给谁呢？谁要是能得到这张奖状，不仅能获得阳光之星的称号，还能得到1000块钱奖金。这张奖状意义比较重大呀。老师给我吧，我这学期表现挺好的。老师把这个奖状给我吧，我这学期没少帮你的忙呀。不行，老师给我，我成绩一直第1，我会继续保持的。该给谁呢？给我，给我，同学们，这张3好学生的奖状该给谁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呀。同学们，看黑板。钱？没错，今天我们就来挑战一笔写成田字。一笔写田字？老师，这一个田字5画呢，怎么可能一笔写成呀？那就要看你们自己的本事了。老师，如果我们写出来的话，有没有什么奖励呀？奖励就是斗罗大陆典藏版卡牌。哇！
味已久的卡牌呀！没错，花钱都买不到的。特别是里面的唐三和小五，我特别想要。你们谁先上来试试呀？我先，老师。开始吧。好。老师，我写好了。土豆，我让你写田字呢，你画个窗户干嘛呀？什么窗户啊，老师？那明明是足球。对，反正不是田字。那行，我再写方正一点。哎呦我的妈！笑什么呀？还知道笑呢？是吗，老师？对，画的什么呀？你这画的大风车吗？我不是写田字的吗？哎呀，不是这样写的，你看好了。老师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和你写的一模一样？忘了跟你说了，不能重笔。啊？不能重笔？是我的。老师，你也没早说呀！你要早说的话，我就不这样写了。我现在说也不晚呀。反正我也不会，我不写了。你不是得了吗？你怎么没写出来呀？那卡牌我不想要。小希，你来写。好的，老师。写的什么东西啊？怎么没看懂啊？怎么像迷宫啊？老师，我画好了，看一看。哦，小希，你真厉害！那当然啦，我这中间没有断笔，没有连笔，还没有重复，是不是很符合你的要求啊？符合，特别符合。